飞龙在天，蛟龙得水。龙自古被奉为掌管天地之间液体的神秘力量，其潜入深水之中是控制降水的阀门，而千年之后的阀门，仍称龙头，站位之巧，花洒都直呼内行。那么龙和水之间这种难舍难分的关系是如何而来的呢？大约4000年前的陶寺遗址中，出土了4件陶寺文化彩绘盘龙纹陶盘。这个绘制盘龙的艺术造诣还处于相对原始的阶段，其颜值比较难崩，但其口中的农作物却饱含了先民对于丰收的美好期待。这便是农业文明的华夏子民对于龙龙的许愿：你降雨，我吃饱，干饭才是真的好。事实上，关于龙和水的感情基础，最早要靠彩虹撮合。甲骨文中绘声绘色的描述有出红自北，隐于河，这里的红也就是彩虹。它像一条龙弯下身体，两边的龙头张开，大口吸水的姿态。一些脑回路清奇的先民认为，彩虹是只双头龙在这种我干了你爱咋咋地的操作，会把灌溉水源吸干，实乃不祥之兆。但先民们也乐观地相信，只要龙龙喝饱了，一定会把水再吐出来。这种关于龙龙的谣言显然经不起现代科学的检验，却一度出人意料地颇有市场。从此各个朝代开始热衷制造玉璜，他们都刻画了双手龙的彩虹形象，是当时很流行的一种求雨祭器。哎呀，这逻辑自洽的让人心疼啊。直到今天，龙一直被奉为雨的使者，生命的源泉。在宁波奉化还流行着一种龙舞，叫奉化步龙。每当大旱禾苗枯萎之时，农民们来到江边舞龙求雨。大家都说龙这朋友能交，没事真喝，有事真下呀。在一些古老的文物中还指出龙与江河湖海过从甚密。这件汉代鎏金鎏银铜竹节熏炉，炉体上部浮雕4条金龙从波涛中腾出，如果点起熏香，这喷云吐雾的架势属实有点云山雾罩。在漫长的历史中，龙龙不仅要负责调节降水量，还要对江河湖海进行水文管理，一直被奉为水神、雨神、海神。这种民间信仰在宋代迎来了正规化。宋徽宗啊，正式敕封龙为王，龙龙从此有了正式编制。自古以来，龙在中国人心中有着至高无上的地位，人们常常把长江黄河比作龙。其实在中国，很多大江大河都可以称之为龙，其名号无比狂放，它是水的真正主宰，控制天地雨水的王，生命的创造者，智慧的最高生物。华夏每一条河流的镇守，每一寸海洋的雨露，每一场雨水的造化，都浸润在人们的心中。